接下来进行是大家最受欢迎的单元，艺人跟我们的民族交流的时刻。今天要所要演唱的是情歌的对唱。对，首先接到台语天王蔡小虎，加上我们的这个小天后潘佩妮，酒后吐真言。阮目睭掉一粒沙，伤心感觉较自然。你痴情，阮了解，已经打动我心底。你应该选择我，酒后吐真言。情世界有啥人证明？最后敢袂变分的？爱你这用心，不敢对你有欺骗。你对阮的情，希望真正有缘。心不敢对你有怨言，你对阮的爱一定不敢凋谢。若是爱着不该爱的人，啊，爱恨相牵连，何苦选择有啥人轻生？